跳下来一个，我左边。别急，拿饮料。楼上打下来，来呀，别逼！他妈个楼上打我，我他妈就捡个喷子还打我，真的是。在我大逼死的情况下，你还敢下来吗？我就问一句话。还有个人头，我操，兄弟！应该去拦楼了吧？应该他是。打下来前面。二楼，阳台，2楼阳台。我瞅着这好准，兄弟，两个，往后扛点呗。你别气了。有，地上，后边一副来八倍雷的，筒子箱里。你很喜欢晃，我造。他奔着。还有个拉条了，走呗。等那闪子谁丢了不？那边，我俩出来，俩出来。这边还有个车。老兄弟，你差点打不过人呢！我操，兄弟，我喷了他两枪没死，你明白吗？死了？还是补的？包死的呀，兄弟！补的吗？止死啊？止死的呀！我打人能不止死吗？说白了，头上有一个，绿标，旁边有一个，看到了，两个旁边。打了一枪，还有一个打了一枪，完了，被屁股抽了。你打你的。慢吧，就。